怎么这么多人叫妈妈？是啊，我们都叫妈妈，是不是胆小？不对呀、啊，你们明明是贝尔兄弟大宝奥妹啊！我们是妈妈，你看，我们头上就是妈妈的名字。不对呀、啊。我接到举报，你们中有假的妈妈，不是我，也不是我，更不是我啊！别看我，我可没说我是妈妈。我看你就是假妈妈，就是你的头上都没有妈妈的称号。什么？让你不能去妈妈烹饪大赛了？真妈妈们，我们走。啊，大家，大家这是怎么了？青灵仙子，你为什么说我是假的妈妈？明明我本来就没说我是妈妈啊！我知道啊，那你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中了黑暗魔王的妈妈魔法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什么？跟我来。卖妈妈卡片，只要拥有一张就能成为妈妈。给我一张，我也要，我也要，我也要。我是妈妈了，我也是妈妈了。天哪，大家为什么都要变成名字是妈妈？黑暗魔王，你不许再卖妈妈卡片了。你管我，我想卖。可是大家都变成一个名字了，黄黄王国岂不是要变成妈妈王国了？变成妈妈王国，好主意。黑暗魔法变，我这里还有妈妈模样卡片，用了就能长大变成妈妈的样子。谁要？我不要。变。糟了，这下桃花王国真的变成妈妈王国了。白雪，你也变成妈妈吧。哎、啊，糟了，我怎么也变成妈妈了？白雪，你在哪？我在这儿。糟了，白雪和他们一样了，我找不到白雪了。精灵仙子，我在这儿。糟了，精灵仙子也认不出我了。精灵仙子，你干嘛把我叫到这里？从今天开始，童话王国禁止模仿妈妈，你们都给我变回来。好吧。怎么还有三个妈妈？我不是说了禁止模仿妈妈吗？我没有魔法，我是白雪，我变不回来。不可能，你们中只有一个是真白雪，就是我。这可怎么办？真相之镜不在我手里，检测仪也不在我手里啊。用我的照妖锅吧，妈妈们进锅。糟了，被发现了，不好玩。这三个妈妈没有一个是白雪，那白雪跑哪里去了？在这儿。哇，怎么又来三个妈妈？我的照妖锅没有能量了。快看，他们三个的头上都有蝴蝶结，但颜色不一样。哎，对呀，白雪喜欢戴蝴蝶结，他们仨肯定有一个是白雪。不过我忘了白雪的蝴蝶结是什么颜色的了，是绿色、蓝色还是红色呢？是绿色发一一，蓝色发二二，红色发三三三。快告诉我吧。